太古集团承接台湾 KTM 和 Husqvarna 的代理权后，在花莲富里与旗下哈雷品牌一同举办大型大会师活动。有哪些吸引车友长途跋涉到后山的活动内容呢？且让我们继续看下去。现在要上西滨的这个匝道旁边的小七广洽门市我们待会就要准备上西滨了。是移动日，我们要去参加明天的 KTM 跟海丝瓜的大会师，在花莲的富里乡继续出发喽。今天又是个骑车的好日子啦！大叔这次要和台南5级重车车友们远征至后山花莲。每次经过麦寮这段区间测速，大叔都会下麦寮至中油麦寮站休息，顺便补油，就不用一直低头注意车速。第一天移动日，大叔要先去屏东同学家借宿一晚，隔天再与车友会合。好，我们现在下了西滨快速道路，然后走台844，现在来到玉井。现在在莱尔夫这边休息一下，待会要继续往屏东前进喽。哦，好累啊，休息一下 ，Go Go！ 晚餐时间路过旗山，顺便去一家在地排队美食，艺名号荞麦手打面。趁下午刚营业，就赶紧去填饱肚子。好，我们现在饱餐一顿喽，吃了旗山当地好吃的荞麦面之后，现在大叔要往屏东同学的住处今天要在那里过夜。然后明天跟其他车友在小七的梁山门市那里会合，大叔要休息去喽，明天见，拜拜。用餐后正值蓝调时间，就让短暂的蓝调时间与大叔陪骑。第二天一早，太阳还躲在北大武山后，大叔与同学到市区大嫂的店吃早餐。这是回南部才吃得到的传统清蒸肉圆。吃完早餐与同学道别后，大叔往屏东的集合点出发。此时金黄色的阳光已洒落在路旁芋头田上，让人心旷神怡。抵达小七梁山门市，等待车友的到来。陆陆续续一批接着一批的 KTM 和 Husqvarna 的车队抵达。大家稍作休息后，准备整装出发下一个休息点。
抵达休息点小七海豚湾门市。来了！我刚买就在梁山了。对啊，我刚买就在梁山了。对。稍作休息后，大家又继续发动引擎往东部出发。抵达东部休息点中油大武站。休息和补满油后，再次出发。抵达休息点小七立家门市。休息后继续出发，此时两旁的景色已从山海相伴变成山田相随。终于在欢迎字卡迎接下抵达大会师的地点——花莲县富里乡农会。一行近20台 KTM 和 Husqvarna 车队从清晨到中午，头顶艳阳翻山越岭，终于抵达了会场。现在要来去报到。会场内有许多摊位和餐车，也有太古各代理品牌的展示摊位。真香！哎呀，用餐后 ，KTM 和 Husqvarna 的车友到越野课程场地来个大合照和呼喊精神口号。集合拍照后，开始分组活动。大叔是报名林道活动组。拿去林道，好，林道停这边，林道停这边。林道组到齐后，就出发往长良林道。现在呢，骑上去到9K 的地方会有折返点，就那边会有一个类似越野的那种车子在那边，我们就会折返回来。好 ，OK。然后应该算是这个柏油路，大概是到5K、6K 的地方，后面就全部都是就是会有石头路，然后甚至8K 到9K 还会有就是一些泥土。OK。等下 ABS 跟 DCS 关掉 ，ABS 跟 DCS 关掉，然后前半段道路都像这样子而已，那后半段可能就是一些碎石路，那碎石路的难度会比较高一点点。虽然我们有保姆车，可是要开进去也很困难，所以我们就是安全的进去，安全出来。好。然后6可的话，因为接胎，所以车子的倾角尽量不要太深，不要太深。然后骑 ATV 的车主在加速的时候可以往前坐一点，可以屁股快坐到油箱上面，然后减速的时候屁股往后坐。好，这样子你在直线在做加速刹停的时候会比较稳。好。那尽量转弯的部分，我们就不要带太深的前脚，好，尽量用跺脚去过，啊，带点外倾这样子。
这些东西可能晚点越野课会再教到。那我们就是安全出发，安全回来这样子。好 ，OK。出发探索长梁林道喽！6K 处稍停，准备进入碎石路段。然后最后一个，如果不小心跌倒了，车子先熄火，等我到，我帮你们扶车。车下来喽，到终点了。到9K 行车终点处回转。好，还在手就不用回来了。谢谢。好。完成林道探索活动后，我们准备往下一个任务点领活动贴纸。这段路宽阔的视野，两旁稻田相伴，让人十分放松惬意。但接下来往任务点的路段就很 KTM 了。Got it all on tap, I'm loving your vibe, always have your back. We like all the same tracks, listen all night in the sheets all black. Said I'm falling fast, don't remember life before you, that's fact. I feel good, you look great, I like you, I can't wait. A first time, a first date, you're so fine, I'm so late. 终于抵达另一个活动点——东源禅寺。我还以为要跑另外一条林道诶，超像的。差不多吗？没有，我们有到目的地，只是我们走的路比较有趣。我们是走 KTM 的路。可以啊，我是走捷径。不见得啊。东源禅寺这里也可以远眺纵谷美景。领了活动贴纸和稍作休息后，我们要回会场参加大会师的重头戏。I just wanna have a play.
到会场后，大叔和车友往越野课程场地看看，但时间已晚，已无法参加课程。不过感谢主，这越野场地是营级课程的场地，我这种越野菜鸡肯定很不行。白天一连串的活动和探索任务后，接着就是晚上压轴的重头戏——大会师晚宴。大叔带大家来看看那晚的激情现场。让我们欢迎我们的中区的经销商伙伴们，中部、中南区。接下来是我们的台中烈火中车、台南五级以及高雄的大武。除了 KTM 之外呢，我们同步还有 Husqvarna 来自瑞典超过300年历史的品牌。它是用我们的简约设计和精密的性能，是我们独特又高辨识度的品牌哦。我们的大武，欢迎我们的高雄大武车队。我们的 KTV 伙伴在哪里？喇叭声呢？经过从早到晚的骑车和活动参与后，大叔和一些车友已感到疲累，所以晚宴尚未结束就先回民宿休息。第3天一早，天空就乌云密布鱿鱼，因大叔当天还得赶回台中，所以就先行离开民宿，独骑回西部。这是今天的早餐。178早餐店，这间是黄文山的老家，现在是租给了早餐店。然后早餐吃一吃，就准备回台中了。今天没有跟着5级的车队一起回西部，大叔自己先独跑喽。在金轮大桥前右转金轮市区。大叔要来去可俯瞰金轮大桥的金轮观景台。到西部后，雨就不明显了，有些地区甚至是地干的状态。在口湖休息站，还抓了一只新的小鹿和出尝香菜冰淇淋。感谢收看大叔参加 KTM 大会师的影片，这是大叔第一次参与这么大型的重机活动。虽然大会师需翻山越岭到花东纵谷，但在移动的过程是享受的，享受着沿途的风景和与车友的互动，
也感谢5级重车替我们安排了行程和保姆车，住宿和保险也都没有漏掉，真是负责任又有心的经销商。如果您觉得大叔的影片不错，再烦请按赞、订阅、加分享，也是给大叔的鼓励和肯定哦。同时也祝大家2026年新年快乐，感谢喽！